今天我非常非常兴奋的要来跟大家介绍这两把枪。那这个东西究竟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呢？里面总共会有两把 Desert Eagle， 那我们现在就赶快的来开盒给大家看吧。哇，那你可以看到这两把真的是非常非常的精美。你可以看到这一支，这支重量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重，全金的电镀钢制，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响亮。再给大家看另外一个，另外一把是不锈钢的，一样非常非常的漂亮。这声音真的非常非常的棒，而且重量感真的很够，非常非常的足。那大致上给你们看到这个箱子打开的样子。那这个箱子呢，现在看到是反的，因为我为了要给你们看，它也是 Desert Eagle 真的箱子。那这个木盒也是做得非常非常的精美。好，那这两样东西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漂亮跟精美。我自己当时看到的时候，我也觉得哇，这个根本就是艺术品。那对我来说，这两个真的也是蛮贵重，也非常非常谢谢我的一位朋友，他借我来开箱给各位看。OK， 今天我们有邀请到亚当，我们会跟他一起在靶场介绍这两把枪。那我们就赶快的去靶场来打这两支吧，我相信大家也非常非常期待这两支。那我们现在到靶场来，我们今天有邀请亚当耶、yeah! 他之前在美国的时候他有打过真的 Desert Eagle、嗯、那我们就让他来试试看这个，来吧。好，那我们就先给大家来看一下我们今天要试的这个 Desert Eagle。 哦，好亮好帅啊，这个东西真的是超级超级帅。我不得不说，我真的非常非常感谢借我这个东西的朋友。那这个东西目前在台湾 Airsoft 的市面上也非常非常的少，可以说是非常非常稀有的东西。然后又是全钢制的，金色这个目前已经绝版了，所以你们可能想要买的就没有机会买到。那它就是 ALC Custom Airsoft 他们出的套件。那这个东西真的还不错，而且你知道我现在光看就觉得它好干净、哦、它的表面处理真的还不错。我记得老师是不是也有一把？有有，这个枪的主人是不是保，就是很爱惜这把枪、啊，非常非常爱惜。他的东西其实都保持的蛮好的，这个东西一看就是收藏品。那今天特别借我们两个来体验一下，我们就赶快来试试看，我已经等不及了。好了，那接下来我们就要来打这支金色的 Desert Eagle， 它现在是 Safety On 的状态。好重、哦，这个枪真的很扎实。你觉得它的重量跟真的差不多吗？哎，我真的差不多哎。哇，你手这样过去，你看我这边肌肉全部都出来了。这真的是要花一点力气就把它撑起来的。那我们先请亚当来试试看这把金色的，可以吗 ？OK， 当然可以。哦，它大。Okay. 我们现在目前是用 CO2 的弹夹，它的后坐力大到现在是有弹的状态哦，可以拍一下。它后坐力大，它自己后定了，这种感觉你觉得嘞？你看我吓到，我吓到。因为我开始有时候有闭眼睛，有，因为我们之前打那个50A1 的子弹的时候，因为它后坐力大到它的枪身往上两弹的，所以你身体不自主的会闭眼睛。那刚才我以为这样枪会这样弹，所以我闭眼睛，可是它的后坐力它是整个震到我这边，它是往后的那种感觉，啊、是弹起来的那种感觉，好爽啊！可以再试试看，再试试看，好爽啊！哇，拿久真会酸，哎，这一把。哦，后坐力太大了，前几发好像都会有这样的状况。我们再试试看。哇，这后坐力太大了。我觉得它那个，它给我的感觉是比起真枪，因为它是 airsoft， 它不会像真枪一样用弹的，因为它这个后定的那个力道很大，就它一往后卡的时候，它那个震是整个震到后面来的。哇！爽不错哎、欸，来你试试看。哦，有点会累。OK 哦，好。他的那个怎么讲？我这边有一把 Glock， 他的那种附近的感觉跟 Glock 其实有蛮大的差别。真的就像你讲的一样，你会觉得你的 shoulder 这边是整个有被往后震的那种感觉，不像是重手枪，其实双手持枪的时候你在打不会有那么大的跳动，其实基本上很稳，这个太不一样了。再打一发试试看。
夸张，好扯哦，这个真的太夸张了。好，那我们现在是换瓦斯的弹夹，我们给亚当试试看，它跟 CO2 的那种后坐力会不会有差别。我们的瓦斯是使用16公斤的，因为我们已经换全钢的套件，用12公斤的应该会推不动，所以我们直接用16公斤的瓦斯。那我们就请亚当来试试看。Safety off。呜呼！哎，那直接弹回去耶，对啊，它的后坐力就没有大到这样子。哇靠！真的是有拿过这把枪才知道这把枪多重。这一发 ，OK， 这好好玩哦。很喜欢了，谢谢枪主，真的非常非常谢谢，借我们两个来玩玩看这个，这个东西真的算我自己觉得非常非常的稀有，我还没有拿过全钢的 Desert Eagle， 然后我也没有想到它的后坐力竟然会怎么讲。Very surprised， 它跟一般的像我们这种 Glock 真的是差蛮多的。那我来试试看瓦斯的弹夹。瓦斯的弹夹，我个人是觉得就没有 CO2 的附近那么强劲，它比较稍微软一点点，而且我们已经是使用16公斤的瓦斯，它都有一点稍嫌推不太动。我们等一下再换换看银色的，让大家看一下。好，那我们现在就来打打看银色这一把。现在这个是瓦斯的弹夹，一样16公斤。等一下，我手太酸了，哦，它这个真的好重哦。不行，快受不了。它打起来的爽度，瓦斯的没有 CO2 那么爽。CO2 的部分，我们请亚当来试试看。
这个就是 CO2 的，那 CO2 的溶性就给亚当来使用了。来试试看。好，那你现在已经双持两把了，这已经超级重了。我现在要先这个直直，不然我等下举起来可能就没力了。OK, you ready? 你要给我一个配乐吗？哎，真枪可能不能这样玩了。看老在瞄。好重、哦，太重了。哦，好，休息一下。All right, 来第二发。哎，太重了！哇，这真的是在健身啊！太重了。OK, 那这边跟大家讲一下，大家会发现它的 safety 一直掉下来，而且它这边两侧都有螺丝，大家可以看到，它两侧都有螺丝，你把螺丝拴紧了以后。基本上它就不会再掉下来了，正松的时候就拴紧就 OK 了。好，那我们现在来测一下初速，我们先试 CO2 甲给大家看一下。那我们现在来测瓦斯的弹夹，一样是灌16公斤的瓦斯。那大家可以看到瓦斯的弹夹初速会比较高一点点，可是在使用的体验上，使用瓦斯的弹夹后坐力没有用 CO2 那么大。那今天也非常非常谢谢亚当来帮我们做一个实测，因为在场只有你有体验过真的 Desert Eagle。 那接下来我们就再回枪柜那边，大家讲一下这一把 Desert Eagle 历史跟一些它的相关故事吧。好啦，那我们从靶场这边回来以后，我们来跟大家聊聊沙漠之鹰究竟在真铁的世界里面它是怎么样的一把枪吧。那沙漠之鹰呢，这个名字是由英文的 Desert Eagle 翻译成中文的，那它可以发射好几种口径的子弹，最小的是.357的麦克农弹，最大是有到.50的 AE 弹。这把枪呢，它是导气式的半自动手枪。这把枪最早是由 Magnum Research 设计和开发，由以色列军事工业，也就是 IMI 在改进跟后续的制造。那沙漠之鹰呢，它是一把非常非常大又蛮笨重的一个手枪，它的握把大家在靶场的时候也可以看到，其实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大，你很难单手控制。我相信大家应该很常看过一个女生在用沙漠之鹰，结果他打到他自己的头，就可以知道 Desert Eagle 真铁的后坐力是非常非常的大。那再来我们来讲讲尾翼出的这一把 Desert Eagle, 它其实原厂的价格没有到非常非常的贵。那这个东西为什么会这么贵呢？是因为它是 LLC Custom Airsoft 做出来的钢制套件。那这个钢制套件其实非常非常的稀少，现在我记得只有银色不锈钢的版本，那金色电镀的版本已经是绝版了，就没有再贩售。那当时这一套的贩售价格是$2,800，银色不锈钢的是$2,600。它在细节的还原上以及装上钢制套件，你在操作的后坐力，我个人是觉得非常非常的足够，玩起来的那种扎实感跟尾翼原厂的真的是有差。所以我个人觉得，如果你是收藏级的玩家，那这个东西绝对是你不应该错过的套件。然后这个套件换上去了以后，它成为我目前打过后坐力最大的 Airsoft Pistol。 那 ALC 他们还有在做很多的钢制套件，在这边也是推荐给大家。好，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咯。那喜欢我的影片，欢迎点赞、订阅、加分享。那我们就下期再见，拜拜。